回回诚实个念天心，会记得，才会当救台湾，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价值。嗯，即马倒转来了后，咱阁继续甲杨尚明老师。杨尚明老师讲诶，有诶人哦，毋捌听诶，少年人哦，根本听袂入去啦，伊毋知影要为倒入去啦，才对啦。啊，但是哦，这就是讲一种诶，即个啊有迄、那个安怎讲？你对即个文化好啦吼，也是讲历史啊好，你安尼有伫家己研究一路来，遮尔顺安尼，老师安尼甲你整理甲安尼，互你安尼听过知就好安尼，毋是讲要叫你讲即马你着爱去用迄安尼啦吼。好安尼，啊，咱即马咱阁继续嘿。即马做来要讲，迄个天运。了后呢，就是变作讲五德的转移。什么叫五德呢？就是五行。五行有另外一个说叫做五德。啊，五行就是金木水火土，这叫做五行。五行最早呢是出自上师王梵天，就是一个水，一个火，一个木。一个金，一个土。啊，水是下流的，火是倾倒起来的，木是曲曲直直的，啊，金是真自在的，哦，啊，土是要用种树啊，对，要用种稻啊，啊，火，哦，火是岩上的，哦，木是酸的，火是苦的，土是甘的，啊金就是辛的，吼、哦、就是咸的，啊水就是咸的，这就是五行啊五味来运用，吼、哦、所以咱若身体有问题，用个五行来解决五味，啊就知影讲身体咱需要食啥，啊唔免啊唔好食啥。哦，就是这个酸咸正食，然后正道的暗，较暗的暗地呢，有一个周延提出了五行相成的道理，就是讲，说明王朝的统治的趋势，请已经什么先定。来给固定下来，啊，变成做一个事物间的互相关联的事情的模式。自发地的发现事物内部的结构关系，啊，甲伊的整体的把握的思想。就指东汉了后呢，有一本册叫做《论经》，有个叫做《黄帝论经》。将五行的学说应用伫医学，就改了春秋时代已经存在的四行的学说讲法。这对研究整体古代人民的累积的大量临床经验，形成了中医特别有的理论体系，起了重要的推动的作用。五行的相生就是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土生金，金生水，水生木。五行的相克就是木克土，土克火，土克水，水克火，火克金，金克木。这个五行的相生相克运用伫真快，日常生活、身体的健康医学，哦，啊，迄、那个叫做阳体，啊个阴体，就是讲人徛的厝，啊个去人死人的问题，拢用个五行相克伫咧运用。李汉条当中师，伊安尼讲：春秋繁罗三代改制，即文
下代以尹助教尹茂尹做这年头的，叫做建尹，以乌色为上色，就是叫做乌统。以上条呢，就是以长做这个穗穗头，穗头哦，叫做建长。以白色为上色，称作白统。到九条的时阵呢，伊是以主做根顶，以赤色为上色，称作赤统。乌统、白统、赤统，这个叫做三统。这个三统，三统力，这个比一般的人，就是讲国文的老师，都真少去研究着这三通，哦，三通力。啊，这个是我将迄个标题演变的诶顺序讲落来。啊，以后接倒刷咧以后的代志，这个是对这个这个延续袂用跳过去。讲老师，还讲你这若大学教授哦。什么国文系啦，啊是讲，啊无就是讲伊爱在教什么易经啦，吼，啊是铁下个啦，凡正唔拄好去看到这個，凡正你家讲伊啊，我那看无，我那听。差不多，因为伊无去看到这部分啦。是啊是啊，无、哦、看三通就差不多，看看这叫天文定的这个。介定的这个学问吼、嗯，啊，这个你若讲无迄个需要，即卖人就袂爱去看，即卖要看火星文啦。啊，其实吼，咱即卖生活吼，拢是受着五行运转的、啊、作用吼、嗯，是无形中你唔知影。对对。吼，啊，其实拢是走袂去。所以讲，即卖搁民间搁有一挂话讲哦，人无照天理，天无照家己安尼哦。啊，搁遮遮，咱在讲话中，咱生活中讲话一挂吼，啊，你若认真听，搁有念到这个古代吼，这个亚洲文化内底影响足大个。嘿，啊，咱搁继续。啊，来讲下商周，哦，下商周，这三条地呢？夏就是夏天的夏，有的叫做夏，吼、嗯，夏天的意思。夏, 夏是迄、那个春夏秋冬，春夏秋冬的夏，吼、哦，有的讲春夏秋冬，有的讲春夏秋冬，就夏条，吼、哦嗯，啊，因为夏呢是形容这个草木真旺盛，所以叫做花夏，啊，华呢是中华民族的华，哦，啊，这个华会用读作花，花谢，啊，就花下，哦，啊，伊上条属金，因为上呢，第五行内底，伊是属金，哦，啊，九条呢是属火，哦，啊。下条的木呢？下条的木受到上条的金所克，所以上条来灭下条，这个不是革命的成功，这个是标题运转的。哦，因为天运运转。对对，吼、吼、哦嗯。啊，这个上条的金呢，受到九条的火所克，所以。周灭商，这嘛唔是讲周朝武王革命成功，这嘛是迄个受着天运影响个，哦，一直个金朝，金朝打败周朝，就用个水来克火的周的金，用个水来克周的火，用个水来克周的火，啊，水的五行就是乌的，所以金朝的人。真毋是毋是真条啦，真四王吼，真四王称真条的百姓，称真条的人叫禽兽，一个乌，搁一个的金，一个乌，搁一个金，哎，啊、一个乌边啊，就是金，叫禽吼，哦，钱，国语头做钱，
前手，那叫前手的意思。啊，伊就是乌啊。哦，皮肤甲乌。唔是，他个乌诶。嗯。他个乌诶。哦。啊，因为伊就是要，伊主要伊就是要用个乌来吸伊个周条诶红诶啊。哦。哦，啊，所以伊连百姓，哦，伊就买叫百姓，伊就叫禽兽。哦。啊，伊所做诶车呢，拢用六尺。讲这个无，讲这个六尺长的无，为什么用六呢？伫易经内底，天一生水，地六生金，就是一六水，一六水的水呢是乌的，所以伊叫百姓叫禽兽车做六尺，就是主要要强调乌的，啊要维持讲伊袂去有。周朝过来，甲翻倒转来。到秦朝的时阵，秦朝打败周朝，用个周的火，哦，啊水的五行乌，所以才经过，才有法度打败着周朝。嗯。不是秦始皇有法度革命成功，那嘛是受天运的影响的。一般拢是。所以你看宋朝的时阵，这个五条运转一直甲宋朝，一直甲迄、那个，或者宋朝的时阵嘛是同款。宋朝的宋下卡是一个木，所以宋朝是属木的，哦。啊，宋朝的木。去予元朝的金给吸去，元就是一块两块的块元朝，元就是金，金来吸木，所以唔是，或者宋朝的衰尾，嘛唔是元朝的强盛，这嘛是受天运的运转影响的。啊，元朝去予宋灭掉了呢，宋的木。去予明朝火甲吸掉，明就是中华明，哦，啊明朝火甲吸掉，所以明朝灭掉宋朝，哦，啊明朝的火去予清朝水来甲吸掉，哦，清满清的清就是水，清朝的水来吸掉明朝的火，所以唔是这个多尔衮啊，因这批人哦外厉害。这嘛是受天运的影响啊！对啊，嘛唔是臭头啊，洪武君偌厉害，哦，嘛唔是啥物人偌厉害，都偌厉害哈！啊，要等黄袍加身咯，啥物咯安尼哦？啊，所以讲哦，我就感觉讲，你讲迄个在换的中间哦，自然得安尼，啊，到时一个变过来时阵，凊彩掠一个讲臭头啊，洪武君就该掠起来对，啊，啊无讲哦，我拢在等黄袍加身的安尼。我咧讲吼，啊，清朝的水吼，是安怎会败呢？因为清朝用一个大神叫做袁世凯，啊，袁世凯是袁字，是土出头，啊，土就是吸水的，所以袁世凯来吸掉袁清的水，所以灭掉袁清，吼，啊，这个我念你会来讲。这历史，也未，我还佫有一个疑问，就是讲，当初迄个明朝毋是遮尔啊用遮尔啊大，啊奈何几个啊，讲四十几个这个查某，迄个清朝的迄个满清的迄个查某啊，吼，安尼都该结束起来，哪有可能啦？伊骑马来啊，都该拍到伊东倒西歪，都。因为。因为这个运势就是咧，特别、啊、交替啊。那安尼在讲啦，我即马就是要讲个意思，讲老师你安尼在讲哦，讲伊吊带的迄个更迭吼，伊在咧换吊带的时阵哦，凊彩啦，啊一支凊彩，凊彩人都迄落啦。啊，你讲你会做皇帝，还是讲即马人讲会做总统哦？啊嘛就是讲。
时运行到遐，啊，若无时，啊，哪会讲凊彩人就咧做总统？像讲美国啊，演员啦，啊，啥啦，嘛是咧做总统啊。哦，啊，所以讲，咱即摆吼老师休困者，咱等下念咪达阁倒转来。找回诚实佮廉耻心的记得，才会当救台湾。找回诚实和廉耻心的。